我男朋友年轻有为，一表人才，我都说我不买了，非得给我买。咱家首饰都八个抽屉了，啊，咱不买了。别瞎胡闹了，行。帮帮忙，咱不买了啊，乖。感情太好，情不自禁。那你先逛着，我们先走了啊。喂，你到哪了？宝贝，我马上就到。今天换了辆新车，是辆黑色商务，别认错了。好，那你快点，我有急事儿。知道了，等我先过去再说。秦总，小顾总这是……还是到给我打电话，说明喝的不多。走吧，去医院。那我们约好的那个王总他……下次再说。你怎么才来呀？急死我了！赶紧的，人命关天的大事，快去医院。你还磨蹭什么呢？不会等我亲……爸，你谁呀？啊，不好意思啊，上错车了。喂，你在哪儿呢？宝贝，不好意思啊，我在前面出了车祸，我现在赶不过来了。那我怎么办？喂，我……要不看在我叫了一声爸的份上，你发发善心，载我一程。先把脸上面膜擦了吧。面膜？啊？走吧。好。出门太快了。你跟着我干嘛？哦，我还没付你车费是不是？小姐，这是公共场所，我去医院。去医院？你去医院，你跟着我干嘛呀？我去前面三楼。兄弟，你这都2020年了，你这搭讪技巧也不行啊！有这么巧的事儿吗？哎，松开，松开，不松，你松开，小少爷。哎，是不是你们家人来了？赶紧让他给我松手。古真，表哥，你没事吧？我跟你介绍一下，这是我媳妇儿，我们明天就去领证。谁是你媳妇儿？我弄死你！我跟你说，我就是喜欢你这么辣的。滚！话说，你怎么那么像妙妙总去那家赛车场的那个？说什么呢，兄弟？赛车场？你摸什么呢？熊什么？别过来啊！别过来！人，滚！表哥，来，你拿好，走吧。哎，某人啊，就是重色轻友，大白天的丢下我跑了，大晚上的我还得巴巴的跑来帮忙，辛苦你了，那么晚还让你过来。是啊，要不我正跟帅哥二人世界呢。记得请我吃饭。眼神向右飘移，你在撒谎吧？一整晚都在家。今天晚上那个男的，是不是你的新男朋友啊？在你面前还能不能有秘密啊？好吧，我坦白，刚刚搭车认识的。不过有十几个后宫正拿着爱的号码牌等着我临幸，倒是真的。理想，你适可而止吧，婚姻可不是儿戏。那你就不懂了，帅的没钱，有钱的又老，又帅又有钱的又是渣男。我可是选来结婚的，当然要慎重了。进化心理学、性学相对论以及自私的基因都在讲，人本性利己，出于传承后代的渴望，人们永远不会停止寻找更好的基因，所以很难从一而终。好，好，好，可我就是个俗的不能再俗的凡人，感情的事一个愿打一个愿挨，只要我没有道德，谁也不能绑架我，对不对？你好，我是来替我弟弟道歉的，不好意思啊。道歉？直言不讳，此人倒是很决断。能？啊，没关系。我可以进去看一下病人吗？嗯，他睡了，你有什么和我说也一样。没什么，就想当面跟他道个歉。那既然他睡了，我就不打扰了。对了，我姓靳，这是我的名片。好，随时再联系吧。好，那后面有什么问题，我们随时再联系。嗯，好，走吧。嗯。
表哥，听说昨天晚上是您开车载我回来的，我应该没有给你添什么麻烦吧？你干什么？看电视。看什么呀？看着。说了你，我什么呀你？喵喵，别过来啊！别过来！没了。哎，兄弟，兄弟，看看我，我是男的，咱们俩没可能。别过来。坐好。滚！表哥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受不了了。滚！唐薇薇，救我呀！你我昨晚为了到医院找你，被人当作司机。你平时不学无术就算了，现在丢脸丢到我头上。从今天起，我会把你所有银行卡都停掉。啊？什么时候得到当事人的原谅，什么时候解冻。别啊，表哥！哎呀，看电视。早安，小波妞。这个男人应该挺适合微微的，先联系一下。感谢昨天的英雄救美，13块是车费，2块是小费。你现在都已经这么极不择食了呀，40-50岁的都叫小鲜肉，升职当总编嘛，总得打开交友圈啊。再说了，老鲜肉小鲜肉不都是肉吗？差不多的。哎，你去忙吧，去忙吧，我看那个蛋糕不错，可以吃一下。嗯，好。Hello， 好久不见。好久不见。哎，你有没有搞错啊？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没长眼睛啊！什么情况？对不起，你知道这裙子多贵吗？把你卖了也赔不起。他又不是故意撞你的，说话至于这么难听吗？你以为自己是马里奥大富翁啊？你又是谁啊？敢这么跟我说话？谁让你们进来的？王小姐，保安。公共场合注意点影响。金总，您说的对，在座都是有身份的人，不会做这种失格的事。只是他们俩不知用了什么手段混进来啊，我也只是心急了一点。这两位是我的朋友，有什么冒犯你的地方，我跟你道歉。是靳总的朋友啊。嗯。哎呀，你们也真是的，不早说。那你们玩，你们玩。嗯。来来来，继续继续。谢谢。来，来没？二位，你们好。靳总还在啊？刚刚那个汤小姐吓死人了。是吗？我看你挺凶的。哎呀，出来混的都靠演技嘛，我心虚得很。口不对心，矫揉造作，减十分。今天好在有靳总帮忙解围，真是太感谢您了。举手之劳，礼貌周到，加十分。要谢的，要不我们改天请你吃饭吧？明天晚上行吗？我看一下行程。今天好在有靳总帮忙解围。薇薇啊，这么远，好像不好打车啊。那这样吧，我送你们。麻烦你了，靳总。今天2次英雄救美，高光时刻啊。那你觉得我是在救谁呢？这还用说吗？我又不傻。那我们走吧。走吧。喂，宝贝儿，怎么了？没怎么呀，我就是问问你，昨天晚上和靳总裁有没有再联系啊？天神下凡，解围又送你回家，故事一般不会到此为止吧？那恐怕要让你失望了。不是吧？一看就是冲你来的呀。
你是不是太木了，缺乏对人类的感情啊？哎，这样吧，今天晚上请他吃饭，我发你啊。打给他，就约今晚。转移注意，调节情绪的方法之一。好，我知道了，晚上见吧。好。靳总，理想呢？理想？我打通电话。看来只能让你将就一下了。您太客气了，今天主要也是感谢您。这样吧。对了，这里的菠萝饭还不错，要不要点一份？菠萝饭特别好吃。服务员。季先生，你平时工作很忙吧？来，秦寒。想吃什么随便点。还好，但是偶尔也回去放松一下。你尝尝这个白粥菜心。谢谢。季小寒，画了一天的画，可累了。来，喂。这可是麻婆豆腐。没关系，你看，你今天为了我被主人骂了，我是不是得好好对你，对吧？哎呀。林然，多吃一点，上。我去上个洗手间。我也去上个洗手间。王薇薇，多个解释。我没有必要时时向你汇报吧？你可别忘了，咱们现在可是男女朋友。你为什么会和那女孩吃饭？我就为什么会和靳子川吃饭？而且，我们两个的关系是假的。我那可以解释，我们是……我不想听，我不想听，我不想听。谁啊？林然，你爷爷我出来了，你在哪呢？我要跟你单挑。我在流星餐厅呢，来呗。你等着，谁跑谁孙子。让你久等了。哎，尝尝这个。好，你也吃点。林然，这个姐姐就是你喜欢的人吧？是我女朋友。林然，林然，你这个两面三刀的小人，竟然在我哥面前阴我！今天咱们新账旧账一起算。你想怎么算？哥，你先上去。哥，林然他是故意的，他肯定是故意的。先上去。唐小姐，事出突然，不好意思。没关系，我可以理解。先去忙吧。那我先走了，拜拜。嗯。今天肯定吓坏了吧？这样，我送你回去吧。走了。家在哪儿啊？林然，你别装了，你薇薇姐走了。走了？我好不容易把靳子川弄走，他一声不吭就走了。你们是不是吵架了？我看他刚刚吃醋了，你还不去追他？吃醋？嗯。我。哎，
好兄弟啊，我先走了，拜拜。我。不顺利，说好一起请客，你居然给我下套。说吧，你到底收人家多少好处，卖我卖得这么爽快。我这不是给姐妹制造机会吗？再说了，虽然你跟林然绑定了，也不能妨碍你认识别的男人啊，是不是？别跟我提林然，提起他我就来气。有酒吗？姐，有话好好说，没必要喝酒。跳窗逃跑，打扰用餐，扣20分。你现在已经扣了140分，怎么一点都不愧疚？真的吗？负140了，我之前负280呢。你怎么那么不求上进呢？你还是个人吗？要好好静下心来。是有条理，加10分。心理学专业可以保障孩子成长的心理健康，加10分。没有一般女孩的矫情，知情识趣，加20分。虽然唐薇薇的朋友和弟弟都有点奇怪，但她本人却是我遇到过唯一一个超过80分的女孩，可以列为发展对象。哎，你到了，那行，我出去接你。哎，你怎么了？你来了，还不是那 Miss 杨？他就不能跟我和平相处，三番四次的刁难我，针对我。你少喝点吧。我去趟洗手间。美女，一个人啊？这杯酒我请你。我在等朋友，不好意思，我不会喝酒。来酒吧，怎么可能不会喝酒？别客气了，就当交个朋友嘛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不是故意的，你赶快擦擦吧。没事，你帮我擦就行。你自己擦。你帮我擦。放开我，放手。你是什么品牌的癞蛤蟆？敢跟我们家薇薇动手动脚？你什么意思啊？哎，大伙都看见了，我请他喝酒不领情，还把我衣服泼脏了，难道不应该帮我擦一下？最基本的礼貌得有吧。你当我眼瞎啊？你拉拉扯扯这叫擦衣服？再说了，你不蹭过来，10万8千里的能撒你身上？那你说怎么办？给你钱，500，够洗你的衣服吧？走，薇薇。站住！什么意思？惹了事就想走啊？酒还没喝呢。你，这位先生，你的好意我们心领了，你的衣服我洗，我也道歉了，我们可以走了吗？不能，泼酒、骂人，还扔钱羞辱，你们得坐下陪我喝，喝到我满意了才行。你想喝酒是吧？怎么喝？我陪你喝。李翔。
事儿还没完，今儿喝不完都不许走。林然，我来陪你喝。喝酒是吗？干了。哥，误会，都是误会啊。我先送你们回家吧。不用了，你先送一下李想吧，我跟薇住得很近。嗯。哎，等一下，唐薇薇是我女朋友。她没说过。从小这些年我们一起长大，见过家长，亲过抱过，明天我还要陪她去产检。她怀孕了？嗯。可是她刚喝了酒，你见过哪个孕妇喝酒的？林然，我们回家去。喝。走吧。接着喝。走吧。送我回家。送我家吧。小心点。大姐，你能不能站好？我站好了。慢点。小心小心。谁都不是，你能不能消停一会儿？新的帅哥。哥，这怎么回事啊？干嘛去啊？喝酒。没你事，睡觉去。哦。喝酒。喝酒。喝酒。喂喂喂，你醒了？昨天晚上都怪我，不应该让你去喝酒的。不怪你。谁能想到我们两个喝个酒还能碰见那样的人？对了，你昨天晚上怎么样？怎么回去的？我。那个臭弟弟，居然让老娘睡沙发。不是弟弟，是我哥。你昨天喝多了，我哥把你送回来的。你哥？你哥是谁啊？镜子川啊。哎呀，你昨天喝多了，差点睡了我哥。也不知道你是怎么打开我哥房间门的。那个弟弟，替我谢谢你哥。啊，我还要上班，我先走了。拜拜，你乖乖在家啊！慢走啊，姐姐。川，我怎么感觉我喝醉了酒，错过了好多呀？
你没事就好，下次我们找机会谢谢他吧。嗯。杨主编，求你不要开除我，再给我一个机会，求求你了。我就先不跟你说了，我这还有事儿，我先挂了啊。麻烦你快点，你现在墨迹的话，我也不会给你工资的。请你走之前把辞职信交给我。怎么回事啊？你助理工作能力太差了，我已经跟人事说了，马上走人。我的助理凭什么你说辞就辞啊？我是主编啊，你知道什么是主编吗？他不仅是你的助理，还是公司的员工。如果我觉得他的工作能力不够，我是有权辞退他的。辞退是吧？你跟他去，跟他去人事部，我看公司给你掏多少赔偿金。谢谢祥姐。行了，没事的，好好工作。嗯。杨主编，下期杂志封面为什么忽然叫停？现在时间已经很紧张了，如果不开工的话，一定顶不上刊。我申请下场督工。I refuse。你搞错了吧？封面模特我换人了。对，我就是想知道为什么临时换人，为什么临时叫停？我作为项目负责人，为什么最后才知道？美女。好久不见，不记得我们了？就那天晚上，你跟我哥你俩，嗯，然后早上起来，李副主编，我之前就提醒过你，我们作为时尚杂志编辑，私生活方面有必要检点一点。现在看来，你完全没有把我的话放在心里。你什么意思啊，靳总？不好意思，一来就让你见笑了。你看，这两个杂志封面哪个好看？咦，这个模特哪儿找的？城乡结合不浮夸，这个搭配土不土洋不洋的，致命审美啊！当然选这个，神秘 ，sexy。姐姐，有模特微信吗？什么情况啊？靳总来了。嗯。怎样？什么情况？下期封面模特有些奇异，我特地来找李主编开会探讨一下。那就现在开吧，我们正好旁听。靳总，这边请。你哥怎么冷着一张脸啊？吓死我了！他不会记恨那天的事儿，打击报复我吧？不会，忙着扣分呢。扣分？扣什么分啊？妆面过艳，扣十分。鞋跟过高，扣十分。裙装过短，扣十分。模特的造型设计正契合了喜家的定刊理念，创新引领，具有高度的流行趋势。但我们的模特一向走的是甜美风。这哪一样不甜美？难道你对甜美还有固定的概念？比如，叉女大波浪。靳总，这次的考察你有什么建议吗？对于你们的考察，首先，快消的彩妆市场定位不准确，日化线品牌定位不清晰，且没有转型的意愿，总公司分不到羹，唯一有意愿的刊物又是这种水准，你认为还有合作的必要吗？我的时间很宝贵，就不打扰了。这个款式很适合你，你觉得这个好不好看啊？靳总，
你喜欢这个呀？哦，你看，服务员，我要这。小小，先生，你叫我有事啊？果然是你啊，好久不见。哦，你是周琦，不好意思啊，贵人都忘事，一般不重要的人隔夜就忘了。这位，哦，这位是我的女朋友。哦，你一个人来吗？看戒指。开什么玩笑啊！我行情这么好。我男朋友年轻有为，一表人才。我都说我不买了，非得给我买。咱家首饰都八个抽屉了，啊，咱不买了。别瞎胡闹了，行。帮帮忙，咱不买了啊，乖。感情太好，情不自禁。那你先逛着，我们先走了啊。香香，离开我，你后悔吗？抱歉啊，刚才麻烦你了。没事。李小姐。怎么了？你一直都是一个人吗？算是吧。你没什么要说的吗？你都跟了我一路了，就没什么想问的吗？鉴于你的状态，今天的事我不扣分。跟传闻中形容的一样，你真不是人。下午那个是我前男友，跟他逛进一家店，是我倒霉。也算你倒霉。可是，你不太像是会介意前任的人。不一样，他是我初恋。16岁的时候，周琦向我告白，他送给我一本夏目漱石的《心》，说希望我能收下，顺便也接受他。我答应了。我艺考特别忙，空闲时间见的最多的不是我父母，不是微微，是周琦。他那时候真喜欢我，第一次跟他约会，我特意提前去想给他惊喜，害得他气喘吁吁的跑来，就怕我等。你终于来了，不怕你笑话。在公园门口看他跑过来的时候，我真的就在想。就算这个人以后什么都没有，我也嫁。
结果高一到大三整整五年，他每一年都在出轨。有的人过来告诉我，我才知道他给每一个人都送了一本信。不同的是，我是第一个，但不是唯一一个，也不是最后一个。周琦，你竟然出轨！你别听他们的行吗？再见，分手！小小，所以你今天是在借我报复他？江湖救急，美女送吻，你很赚的好吗？不过我不恨他，我只是明白了一个道理，既然深情总被辜负，那我何必一往情深。爱情对我来说是唯一的。射出真不配活。金总，帮我个忙呗，我都这么可怜了，你还不救救我啊？好，既然你们的预算有限，我就给你们推荐比较小规模、比较适合你们的工厂吧。真的吗？嗯。那谢谢金总。今天的会议就到这里，大家回去安排一下。李想，你留一下。哦。小黎啊，现在在公司做得怎么样？还开心吗？挺好的呀。看你年轻，有没有男朋友啊？啊？不用紧张，我们呢就随便聊聊。老板，我之前可能有一些不恰当的行为，但我没有影响工作，我一定会注意的。我不是这个意思。你和华诺的靳总关系不错吧？咱们公司融资的事儿呢，一直被卡着。要不这件事情交给你，你也是公司一员了，该处理处理，不要再推辞了。嗯，老板，我们不熟，顶多算萍水相逢。可靳总说你们是朋友啊。啊？听说我们很熟，听说我们还是朋友，你怎么跟人乱说啊？这是什么意思？难道他不只想和我做朋友？果然是他的风格，减五分。可他这是跟我……算了，勉强加十分。请你注意措辞。呵呵，想必朋友之间帮了忙，也不需要请客感谢了吧？怎么总是吃饭？你没有别的事干？那我们干嘛？这个女孩也太随便了，必须要减分。
其实好像也不必剪，大家都是成年人了。不了，有点早，而且我们现在也不是做这种事情的关系。香姐，香姐，你干嘛？咖啡？没事没事。走，香姐。香姐，你说你这算不算阴沟里翻船啊？少来，我对他是真的过敏，味道刚消又来了。香姐，刚送的花，放着吧。啊，站这儿干嘛？回去工作啊。哦。喂，靳子川，你是不是在整我？我怎么了？你天天送百合花，你有病吧？你不喜欢，不喜欢扔掉不就好了？扔你妹啊！你天天都送花，我老板还天天亲自送过来，我敢扔吗？我，你这是在欲擒故纵。我还声东击西、指桑骂槐呢，神经病！什么情况？哎，去！顾真，没事没事，你看你看。林然他，他怎么了？他是不是在整我？他真的很聪明啊，他知道当今社会注重营销，三分画七分表。你看，他真的很适合做画展。啊？什么意思啊？你看啊，你看，这些，这康丁斯基式和马列维奇式中间，他都放了一些别的画作为过渡。他真的很聪明啊。啊？那我看看。我先走了。靳总，你的代言。你的投资案可以啊，靳总，效率很高啊，谢谢啦。你现在都是这么口头的谢谢吗？那还有什么不一般的谢谢吗？感谢靳总的帮忙，那晚上有什么安排吗？放荡不羁，扣五十分，特殊手段。五十分，说话呀。没有什么安排，你有什么想法？既然你提议了，那我们晚上一起吃饭吧。好。是林然吗？一言难尽啊！我要去店铺签约，但他一直跟着我。哎呀，你快帮我想想办法甩掉他！放心啊。哎，小静啊，你平时练的挺多的吧？还行啊，我就说你比林然那小子强吧。哎，但你跟哥比啊，你还得多进步，知道吧？别管人家练不练，总之比你帅。
我们两个说话你插什么嘴啊？哎，小佳，你单身吗？是。他不光单身，还追过微微呢。怎么说？微微是他见过唯一一个超过80分的女孩，是不是？没有啊。还追过微微呢？没有。那正好。哎，我也觉得你不错啊。子川，待会儿我们好好聊聊，好吧？好。来，表哥，我给你倒杯水。哎，好，谢谢，谢谢。哎，不好意思啊，不好意思。哎呀，快擦一下，表哥，脏了，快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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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洗洗吧。哎，子川，等我啊。啊。耶！拜拜拜拜拜拜，去吧去吧，拜拜拜拜。哎，微微呢？走了。走了？你们不是断了微微的卡，不让他开店吗？刚巧我找来了钱，就是这位大总裁给他投的资。反派只能推动剧情，主角永远奔向光明。我跟你说啊，还是省省力气吧。你怎么能这样呢？我算是明白了，我一个好好的妹妹就被你们这种狐朋狗友给带坏了。开甜品店是一项通过风险评估的商业活动，并无不妥。我不管，今天不把妹妹还给我，咱没完。要不然我天天赖着你，我缠着你。赖着我的人多了，轮得着你吗？哎，好歹我也是你一日前男友吧，你说话客气点。别碰瓷啊，是你当初跟我告白被我拒绝了。再说跟微微有关的男人我都不会碰的，好吧，请你记住了。其实我跟唐微微不是很熟。林然，我给你3分钟速回电话。你的前男友都这么没品位吗？最后5分钟你别逼我。古筝。古筝，古筝，你知道你现在像什么吗？是吗？巴甫洛夫的狗。什么意思啊？算了，你们文盲不会懂。画展进度怎么样？啊，画展马上就要办了。那赛车场呢？这个也马上就要签了。你说你就这点能力，我还指望你干嘛？你每天就守着天气预报等喝西北风吧。出去。你的前男友都这么没有品味吗？难道你不觉得徐健可爱吗？憨憨的可爱。灯光都弄好了吧？马上好了。还有多久能开始啊？5分钟。5分钟吗？行行，那尽快啊。保持好状态啊。好，辛苦了。来看这个项目。香姐，那我看一下图片啊。好，好，好，好吧。你
这都跟着我一天了，你要这么闲的话，你可以去微微的。我跟微微不熟。的甜品店考察，你知道有个词叫做“此地无银三百两”吗？哎，让一让，让一让，让一让。警官，没事吧？谢谢，不好意思。大家都小心一点啊，会碰着人。好嘞，小姐。好，谢谢。林小姐工作起来倒是很认真负责。你这盯梢一天，合着是来考察业绩的？怎么，分数是多少？及格。我说的不是你工作的分数，是你的总分。林小姐，不如我们尝试交往吧。喂，姐。喂，你干嘛呢？赶公共课作业呢。姐，我好想你啊。哦，那晚上老地方见吧。你带着作业，我帮你一起写。好，谢谢小姐。那等会晚上见喽。嗯。靳总，看到了吗？世上男人千千万，我不缺人，更没兴趣陪追过我闺蜜的男人玩什么估分游戏。而且，恕我直言。你心动的是数值，而不是我。开始了吗？啊，小姐，可以了。啊，已经好了。嗯，可以了。可以了。好。金总，你要的资料啊。你坐下。啊，好。你说我是不是太在乎数值了？嗯，这 B 明显没有 A 好。你说在什么情况下人们会选 B 呢？出庸蒙的心。B 的数据确实很差，扣分项也多，毛病也多，实在是不太适合结婚恋爱。但我觉得李主编很可爱，很好。您高兴就行。那个靳总，时间差不多了，我先去车上等您。最近在干嘛呢？靳总，我们之前跟进的 AR 的项目暂时呢基本上已经超了。你现在把公关部的同事给我叫过来，我有急事。好。靳总。好。靳总，晚安。靳总，靳总，晚安。去吧。啊。微微，最近李想来找你了吗？刚刚通过电话，怎么了？他心情不好吗？没有啊。他把我微信给删了，打电话也不接。你们两个是不是吵架了呀？还是你说错了什么？微微，你能不能帮我跟他说一下，我们两个人之间真的没有什么？
什么？她一直顾及所谓闺蜜的男人，所以我觉得我们两个之间最大的问题和障碍可能就是你。你们之间的障碍？我？作为一个心理学的专家，我喜欢理想，你不会不知道吧？嗯，那我就先走了，谢谢。好，你慢走。啊。靳总，你又找我干嘛？忙完了。嗯。上车吧。你今天不忙吗？你们公司最近没有业务啊？多谢你的关心，我的公司一切正常。不是，你已经跟了我3个月了，就为了把我微信加回去啊？唐薇薇的店铺并没有卖掉，所以你删掉我微信理由不成立。不成立又怎么了？我就是想删，你有意见啊？你根本就不符合逻辑。今天有空吗？我们一起吃饭吧。吃什么好吃的？你会喜欢的。看在你这么积极的份上，准了，走吧。我们除了吃饭就没有别的什么活动吗？你不喜欢这个地方？好吃是好吃，可是你算算，这3个月来你带我吃了多少顿？全城的餐馆都被吃遍了，8斤，我胖了整整8斤。不想吃饭，那咱们下次可以约游泳、约健身、约打高尔夫。算了，我还可以再胖2斤。祥姐，走。祥姐，祥姐。应该是电梯故障了。外面有人吗？外面有没有人啊？你别紧张，一会儿就好了。哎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我们这电梯发生了故障，已经开始维修了，请稍等，稍等。可以放开手吗？我有话跟你说。我不是薇薇的追求者，我跟她不熟。你说什么？我不是唐薇薇的追求者，也不是你闺蜜的男人。我喜欢你，我想追求你。人命关天，你有病吗？说这些。答非所问会扣分，你重新说。哎，我下坠了。所以你的答案是什么？我们活着出去，活着出去，我再告诉你。出去你就会答应我吗？对对对，出去就答应你。别忘了你刚才说的。李副主编，有什么想说的吗？我没做过，举报信已经写得清清楚楚了，还有你和靳子川和柠檬的照片，受贿渎职证据确凿，你居然还有脸在这狡辩，我真的是 respect 你的心态。那就让警察来查呀，也省得我在这跟你纠缠。你可真不把公司名誉放在眼里，为了你一个人去警察局吗？被整个行业嘲笑。李想，我现在只给你半天的时间，如果你不能够洗清嫌疑的话 ，OK， 你就引咎辞职。好。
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我今天呢，简单的说一下你们销售部门接下来的一些工作安排，应该加大力度，包括合同评审、销售员制度考核力度各方面都要加强。好，那么。关机。我们现在继续会议。你好，宁小姐，我是李想，方便说几句话吗？李副总监，没事，有事直说就行。好，是这样，我上次找您给华诺公司做代言，这件事情我还没来得及跟公司汇报，公司现在对我有一些猜测，我希望请您帮忙，帮我证明一下。这是你们公司内部的事情，我参与就不太好了吧？你不是跟靳总很熟吗？直接找他帮忙不就好了？那您先忙，我先走了。祥姐，什么？哎，祥姐，祥姐，祥姐，林副主编回来了，怎么样啊？不用装了，看着我恶心，老娘还不稀罕这个位置呢，等着收我辞职信吧。李想，李想，你什么意思？你社会毒职还有理了是吧？看什么看？没事做吗？没事都跟他一起滚。喂，喂喂，我好像喝多了。你在哪儿啊？你发定位给我，我现在过来找你。嗯，好。谁啊？李想。嗯，我得过去救他了。不行，不准去。可是他好像喝醉了。因为我觉得吧，有一个人比你更合适。谁啊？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你怎么来了？为了你，我都辞职了。这么大的人情，你怎么还？什么？你别喝了，你喝多了。来这边。你最近是不是遇到什么不开心的事情？还不是因为那个 Miss 杨，三番四次的刁难我，针对我，还诋毁我，我只能辞职了。就算遇到什么不开心的事情，你也不能一个人自己喝闷酒。以后有什么困难，我都会陪你一起去面对。靳总今天怎么有空大驾光临？前两天我托你旗下的副主编李想李小姐办件事，没想到却连累她辞职了。您看一下，您公司的杨主编通过受贿的方式将不合适的人排进杂志，另外以不正当的手段污蔑打压同事，将自己的罪名安在无辜的同事身上，欺上瞒下。陈老板，如果不想这些东西见报，我劝你还是尽快处理。这是我们的疏忽，靳总，这件事情啊，一定严查。就这两天，我希望看到你们的处理结果，还有理想的复职通知。没什么事，我先走了。
我们怎么来这儿了？你到了就知道了。靳总，小姐。靳总。大哥，你想干什么？本来 Miss 杨就喜欢拿咱们两个人的关系说事儿，我们现在是靳总，把那什么关系做实吗？什么什么关系啊？就是不正常关系啊。我猜这么说，那应该是冰山总裁翘辫子。嗨 ，Miss 杨。出现幻觉了，走错屋了。杨主编已经辞职了，时间的原因，这里的装修都还没有换。辞职了？他费那么大力气把我弄走，居然辞职了，他是不是有病啊？还有，这个办公室以后就是你的了。幸福来得太突然，我有点眩晕了。可爱啊，李翔。怎么了？你愿意做我女朋友吗？就没什么想问的吗？鉴于你的状态，今天的事我不扣分。那他其他业务也不需要你做了，你把定金一分不少退还给他，否则你们这种行为，我就看你们这个工厂能够撑多久。我说的不是你工作的分数，是你的总分。我们尝试交往吧。怎么办？我好像真的喜欢上他了。既然这么诚心诚意的发问，我就试试。你说咱们真的好久没有这么悠闲的出来走走了。李翔，前男友软多了。有多软？要不安排你俩试试。我们结婚吧。你说什么？我们的关系有了这么大的进展，所以必须。关系怎么了？男欢女爱不是很正常的吗？你，林然，走，不管他们。走。好漂亮啊！
Thank you.